对，等啊，你而且每次过，然后我跟那个，所以我不敢看出来东西是小男孩就说那能，就说你，说我像大波一样，我说喂你好，我呢？现在我要去拿快递。今天天气特别好。拿我。我宣布，火锅台面最难擦了。一会儿来了你就7点去吃饭，然后。没错，姐的晚饭就是这么素。拜拜，老婆们，明天见。